我们来说一下那个激光焊接机3合1的焊枪如何从焊接模式转换到清洗的模式。这是那个手持焊枪，然后我们刚才已经把松弛管已经拆下来了，这一块松弛管要拆掉，然后拧松这个螺母，然后这个刻度管就可以拔出来。还有这个螺母也要拧掉之后，这里面有个锁紧卡扣，一块拿掉。这3个件都要拿下，一块拿下来。然后现在是我们里面这一块是这4个螺丝松掉，是更换聚焦镜的地方，因为现在用的是我们焊接常用的聚焦镜，用的是这一个。它的清洗的幅面也可以清洗，用于清洗，它的清洗的幅面是20毫米。如果咱们要清洗需要更宽一些，我们会带一个这种聚焦镜，更换之后，它的最大清洗幅面是40毫米。等于是直接把这4个螺丝松掉，抽出来，把这个插进去就行。对，把这个插不到底，然后只有正的插才能插进去，所以这个反正有不用怕你反正也插反了，你进不去。对，插不到底。然后如果你想换就换，不想换也可以，也能用。我们现在目前就不换，对，是吧？不换来演示一下这个清洗。对，你要是想换也可以，就直接这样换上，把4个螺丝松掉，然后把这个换上，它就很简单，很方便。我们今天就不演示它怎么，它就抽出来放进去，我们就不演示了，好吧？来，我们现在开始把那个系统界面转换成，现在是焊接模式哈。你看这是焊接模式，转换成点清洗模式。这一个旋转的一个式的按钮，点一下，是否进入，点继续。然后我们需要断一下电，断的是冷水机开关这一个，按一下按钮，再打开按钮。然后重启一下。现在这是一个清洗的一个模式。我们现在那个扫描宽度是20，刚才说到了，这个聚焦镜最大的也就只能是20，所以这个不用改。扫描频率也是50赫兹，咱也不用动的就是风筝功率，现在1500，我拿1500给你试，咱们也是改一样的。你就只改功率就行。对，功率可以小一点、大一点，别的不用动。对，别的还是导入、保存、返回就可以。我们现在就1500试一下。对。它默认的参数几乎都是调好的，不用怎么动。再用的话，我们就不需要用到地线夹。再用就是地线夹不用夹着了。对，不用夹，按钮连按2下才会出光。就是底下那个按钮。对，可以，这就可以，这就清洗的，这清洗的效果很好。然后再怎么再切回原来的模式，你再说一下。现在是清洗的模式，你要是清洗当然好了，你要还接着用焊接。对，在激光清洗系统这里就再点一下，继续，然后还是断电重启。还是那个步骤，对，重新操作一下。对，焊接的时候一定要来回转换哈，一定要注意这一点，不来回转换肯定会烧坏嘴子或者什么的。对，你转换回来想着把扫描宽度还有扫描的速度都改过来，就扫描速度是300。这是工艺，扫描速度是300。OK。3000了你输300。OK， 导入保存。先输扫描宽度。先输扫描宽度。对，再输300。那3000，不然保存不上，必须这个得先输，然后再输扫描速度，再放导入保存。这就成了焊接模式了。行，就 OK 了。然后把松弛机打开就可以了，把那个松弛管上上，把那个刻度管也都上上，就 OK 了。就是成了焊接，接着就可以用焊接了。行，我们这期就讲到这里。